这里是福田区的福田杰尔大道。第24届深圳读书月福田分会场及第3届书香福田读书月即将在这里高燃启动。从今天开始，这里将连续3天举行城市换书大会，这个周末可以把这里安排上。不过呢，更重要的是，广场换书大会将会重磅升级，福田推出城市书市加城市书展加城市书桌加城市书漂加城市书月加城市书圈的6大板块，打造书加创意加时尚感的 City Life。其中有一项 CityWorks 之建筑可阅读，值得向大家特别推荐一下。福田区为大家梳理了5条城市漫步路线，沿着这些路线，你既可以观赏深圳的标志性建筑，比如那只大铅笔、平安金融中心，也可以探访福田众多极具特色的主题图书馆。对于我这个在深圳、在福田生活了近30年的人来讲，这些路线也为我提供了全新的视角。你既可以感受书香洋溢的城市，也可以期待在转角遇到爱的奇遇。怎么样，过来尝试一下。